方啦！我们这里是优质商家，5星好评，还可以返现50，900人超强孕母团队，你要不要先看看套餐？那我就要这个了，多少天可以无条件退货来着？结婚的知识又增加啦，还不快关注 ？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 Nagi， 一个文青的医学女博士。现在的这些娱乐新闻可都真是社会新闻。前有大导演拍代孕大团圆结局电影，后有台湾代孕合法化。我本来还因为毕业论文想咕咕掉这个礼拜，但现在真的是实在是无法忍受了，一定要趁着这个档口和大家聊聊为什么反对代孕。这是进度条，大家各取所需哦。首先，代孕的医疗危险性。代孕的流程呢，你可以把它理解为做完了一个试管婴儿，但却把它植入到别的女性的子宫里，让胎儿进行生长，那肯定就会有杠精说，那代孕的风险岂不是就和正常女性怀孕的风险一样呢？大错特错。代孕的这个胚胎植入到母体之后呢，它一般需要肌肉注射黄体酮来提高受孕几率，保胎用的。而这个注射的过程呢，短则1-2个月，长则3-4个月，直到胎儿稳定为止。1天2针就是这么多针，它最常规、最轻微的副作用就是恶心、呕吐、头痛。为了提高代孕的怀胎成功几率，一般都会往子宫里面植入多个胚胎，就是其实正常做试管也会这么干，但一般是植入2到3个。如果能成功1个，那就是1个；如果都成功了，往往会做减胎手术。但是代孕不一样啊，尤其是在我们中国人的眼里，好事成双，儿女双全才算是圆满。这样一来，代孕机构一旦涉及到这个龙凤胎、这个双胞胎，就会加钱。在利益的驱使下，一般会给这些代孕母亲植入4到5个胚胎。代孕妈妈对自己终将要生几个孩子，是根本没有一点点选择权。但是在妇产科的大夫眼里，怀双胞胎根本就不是件好事儿。因为多胎妊娠本来就是一种高危妊娠，怀双胞胎的产妇往往要面临更多的怀孕并发症和怀孕的风险，自然危险性也就更大。但是这些代孕中介才不管你代孕妈妈的死活。例如说，你怀了双胞胎的女性，你在孕期里面发生高血压的风险是正常单胎女性的3到4倍，发生妊娠期间内胆汁淤积症的风险高出2倍，发生贫血的概率高出2到4倍，发生流产的概率高出2到3倍。除了这些以外，还有羊水过多、胎膜早破、宫缩乏力、产后大出血等等的风险。别说听不懂，简单点来说，就是怀了双胞胎之后，因为妊娠而发生死亡的概率大大增加。那代孕母亲的死活其实并没有人在乎啊，整个黑中介最大关心的还是孩子健康的出生，所以往往会选择剖腹产。那这个剖腹产完之后，这些代孕妈妈又会马上进行下一次代孕。这个长了瘢痕的子宫再次植入胚胎之后，很容易发生大出血或者子宫破裂，导致一辈子不孕不育或者死亡的这些问题。But however, nobody cares。怀上这些双胎的妈妈，即使在孩子或者自身条件完全正常的情况下，她们在怀孕期间也要承担更大的痛苦、更严重的早孕反应，或者双下肢更加水肿、行动更加不便等等。我之前在实习的时候啊，遇到的双胎妊娠的产妇几乎没有不是高危产妇的。除此之外，在我国这个人工代孕啊可以选择性别，所以这些代孕妈妈可能会被迫的不停的流产，在身体还完全没有恢复的情况下，又被迫植入了这些胚胎。这其实严重的残害了女性的身体健康和心理健康。2，对女性的迫害。那其实有人会说啊，你这代孕这玩意儿不就是一个愿意花钱，一个想要拿钱，一个愿打，一个愿挨呢？为什么不合法不合理呢？卖淫嫖娼也是一个愿打一个愿挨，它能合理吗？代孕这件事情的本质啊，就是对女性社会地位、身心的一个巨大残害。你要知道，为什么现在代孕这么猖狂？因为中国现在育龄女性和男性他们不孕不育的这个概率啊越来越高，近几年甚至上升到12%到15%。虽然我们的法律明文规定禁止代孕，但是在灰色地带，我们国内仍有200到500家代孕机构如火如荼的开展业务。代孕这个环节其实也很微妙。如果你还能生，你就可以用自己的生殖细胞；但如果你已经没有了生育能力，你就可能还需要买卖别人的卵子。买卵是一条巨大的黑色交易链，简直是物化女性的极端。之前在广州的一家机构啊，就用卵妹这2个词儿来形容出卖自己卵子的女性。卵妹的学历、家境、身世、身材、容貌、肤色、血型，甚至到星座都可以决定她这颗卵子卖出的价格。那现在这个灰色地带的开放已经影响了这样的女性，比如说家境真的很穷，不得不出卖自己的卵子或者子宫以谋求金钱的女性。第2类就是对自己的身体没有自主权，被家人强迫去做供卵者以及代孕母亲的女性。第3种就是看了公厕里面的小广告啊，无知、天真、愚蠢的少女。无论如何，现在的代孕妈妈群体还是那些低收入的群体，但是很难不去想象，广泛开放代孕之后，卵子和子宫就会被明码贴价。例如说，有些顶级富豪，他们肯定希望自己的代孕母亲或者自己买到的卵子姿色
和橙色都是最上乘的。对于这个供不应求的市场，发展到最后的结局就是我们女的被明码贴价，很有可能你最后辛辛苦苦读来的学历，辛辛苦苦写的论文，被沦为你子宫报价的附属品，或者说我们整体女性的自身都可能沦为这个子宫和卵子的附属品。代孕使我们女性丧失了我们辛苦多年希望得到的公平和尊严，而且不像男性，我们女性一生之中生产出来的卵子是有限的，出卖卵子会导致我们的卵巢早衰，甚至不孕不育，而被这些小诊所强制催卵取卵是要付出代价的，轻则腹痛、呕吐或者交叉感染性病，重则腹水、衰竭、不孕不育、中风甚至死亡。当然，现在的代孕群体除了 LGBT 和那些不孕不育的群体外，还多出了一类这样子的女性，她们不想承担怀孕的风险，那其中主要包括了要离开职场或者身材走样的风险，但是她们却渴望要孩子。这一类群体的增加，对女性职场歧视百害而无一利。她们通过践踏底层女性的尊严，妄图挤进男权社会。她能选择代孕，你为啥要休产假？当所有人都在努力的改变规则，例如说上海正在修订强制男性休产假的条例，而有些人却为了迎合这些不公平的规则而不择手段，这可能就是一个社会的倒退。最后一点是社会伦理的难题，虽然代孕是为了生孩子，但它本质还是一场买卖，一场人命的买卖。是买卖就会有纠纷，代孕妈妈的孕期抑郁症、怀孕所得到的病和她的后遗症，到底谁来负责？生下的孩子万一有缺陷，谁来承担？孕母的死亡谁来赔偿？万一怀孕怀到一半，买家想退货，这孩子孕母何去何从？代孕妈妈生下孩子之后不舍得给了，该怎么办？孩子生下来之后，买家不肯要怎么办？而且本质它其实就是一个试卵婴儿。谁的卵子和谁的精子都可以结合孕育，那会不会有人以此来为非作歹呢？又会不会有心智完全不成熟的小孩子拿它当做儿戏呢？因为你本质只要付出钱，也不需要什么特别大的代价。一个生命的诞生有它的神圣性在，但如果你把这件事情简单的转化为在手机上输入密码，做个小手术就可以解决了的事情，是否大家就会对生命失去了敬畏之心呢？就是有那个靶子打掉了，就是。综上所述，我完全反对代孕，生命是不可以被物化的，这条灰色的利益链也不可以被搭起。如果你觉得我说的有道理，请支持转发，一键3连，让更多人看到这个视频。